Hello， 我是陈林，今天跟你们分享的是 Roman 他们在2019年的秋季出的新品。不过严格来说，我这支影片分享的东西其实只有一样唇膏算是新产品，至于其他两样会介绍的东西基本上都是之前出过的品项，只是这一次的秋天他们有出了新的颜色。然后我这次啊就是有找代购买了两个，就是一个像礼盒的概念是这个，然后它的礼盒里面是长这样子。它这个礼盒有分两个主题，一个是白天，一个是晚上。然后两个礼盒啊，就是除了都有一个眼影盘之外，还有唇膏，再来就是都会附赠这个绳子编织出来的手环。然后它们好像有四个颜色吧，我这次拿到的颜色都是一样的。我本来以为我可以买到两个不一样的颜色，结果是一样的，害我有点小失望。如果今天你是有习惯收藏一些那种彩妆品的包装的人，我觉得是可以买的啦。但是如果今天你比较注重的是内容物的部分，我觉得你不需要花那个钱，就是买这个礼盒的套组，你直接买眼影或是唇膏这样就好了。因为我觉得它附赠的这个绳子的手环好像也没有什么质感，就是很普通。不过那个盒子不是重点啊，重点是今天要介绍的产品们。那今天要分享的产品就是这一些有新的唇膏，还有四色眼影的新色，跟果自然唇釉的新色。我先从眼影的部分开始好了。这支眼影啊，它的三个颜色我觉得都还蛮实用的。二号跟三号就是一个是走大地色系，然后一个是走那种干燥玫瑰色系，可是这一次的调色我觉得都比较特别一点。像是这一个大地色系的，我觉得它是比较偏冷色，就是不像我们平常看到的一些四色眼影盘啊，或是那种好几色的眼影盘里面会看到的比较暖棕色啊，然后带一点可能橘黄感的土色。我觉得它整体来说是比较偏灰偏冷的。不过它虽然看起来有点冷艳感嘛，但是实际搭配一些腮红啊或是唇彩来使用之后，我觉得它好像也没有说不适合日常来使用，反而增添了一些特别的感觉。所以我自己其实对这个色号是还蛮喜欢的。那他们三号这个比较干燥玫瑰色调的这个眼影盘，我觉得也很特别，就是不像我们平常看到的那种很普通的干燥玫瑰色。像是他们在出秋季这个系列之前，他们就有出正常版的，就是爱心的那个符号。然后爱心那个符号的三个颜色里面，我就是只有干燥玫瑰色那一盘没有买，因为我觉得那个配色太普通太常见。但是这一次音符系列的我会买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他们这次的配色整体看起来给我的感觉是非常舒服，然后有一点变化的，就是没有像他们那个爱心系列来的这么无聊，所以我就买这一次的干燥玫瑰色。至于他们的一号色，就是之前红发安妮的那个联名系列里面就有出一样的配色，不过我觉得好险我在那个系列没有买，因为其实我跟红发安妮不太熟，我不太知道这个卡通还是这个戏剧。我记得那个联名系列刚上市的时候，好像掀起了很大的一个轰动，就是我看好像很多网友回复都是那种哇是童年，然后什么回忆啊，然后什么好怀旧。然后他们这次音符系列就是有出一个可能常态版的包装，哦，这颜色超美。然后再来就是跟你们说说它的使用感受。其实我自己非常非常非常喜欢 Roman 的四色眼影盘，就是在他们刚出四色眼影盘的时候我就有买了。然后那时候我刚买到收到眼影盘的时候，我实际这样子试用啊，这样子摸，我真的觉得非常的澎湃，就是它那个粉质超级无敌细，然后在眼睛上也没有什么晕不开或是结块的状况，反正整体来说那个品质就是非常的优良。而且我觉得他们一盘的颜色搭配的设计非常的好，基本上可以用一盘画出一个完整的眼妆，你不用担心说欸我需要买两盘，或是跟我自己手上的单色眼影下去做搭配。不管是淡妆的那种使用者还是浓妆的使用者，都可以靠一盘画出一个非常符合你的眼妆。那我就以棕色这个色号为例子好了，如果你是眼妆比较清淡路线的人，你可以用这两个颜色画完眼妆之后，再用这个深色当做眼线。那如果今天是喜欢眼妆比较浓郁一点的人，你就可以拿这三个颜色
画出一个完整的眼妆。那如果想让眼妆再更完整一点的话，就可以再搭配这个亮片色，就是点缀在眼中啊，或是眼头，或是卧蚕，做一个提亮的动作。所以我觉得 Roman 的四色眼影盘对于不管是学生族啊、小资族，或是彩妆新手来讲，都是非常的友善的。你不用担心说配色的问题，然后你也不用担心说在眼妆的画法上有没有需要考虑什么东西，就是基本上它是很直觉的。你可以做那种水平式的渐层，也可以做垂直式的渐层，那也可以做 halo 的那种效果。对，所以我觉得一盘除了颜色比较固定之外，它其实可以做的那个眼妆画法的变化是还蛮多的。像我今天这个眼妆啊，只是用他们的一号色画出来的，完全没有再搭配我自己的其他眼影。它这个显色度其实以韩系的彩妆来说算是非常非常非常好的。因为你不觉得其实我今天这样画起来感觉好像眼妆有点浓吗？如果今天你是不排斥韩系彩妆的人，我非常的推荐你一定要入手一盘，不管你要买什么系列，因为他们之前的基本款我也买过，我觉得表现也一样好。不过如果你今天本身是很追求欧美系彩妆的那种显色饱和度，不然就是你没有办法接受那种亮片效果的眼影的人，我觉得你就不要买了，因为我觉得这一盘应该不太是你心中的那种理想型。那下一样就是他们的果冻持久染唇釉的部分，其实我应该不需要再多做什么心得分享，因为这个其实在 Roman 家算是一个明星产品嘛，就是以台湾来说，我觉得他在台湾这个市场吃的蛮开的，我看还蛮多美妆部落客啊、 YouTuber 啊，或是网友们都很频繁的在分享他们的果冻染唇釉，然后在颜色上就是大家也都蛮喜欢的，所以基本上应该都蛮多人用过了。那这次的新色，我是觉得如果你本身就是喜欢这个果冻持久染唇釉，新色又有你喜欢的，你就直接买了没关系。像我自己本身就是蛮喜欢的啦，我在最一开始他们旧包装的时候，我就买过6号跟7号。那6号跟7号我说实话其实不太是我的菜，因为我本身不是很喜欢那一种什么干燥玫瑰色啊、豆沙色、莓果色的这种唇彩颜色。所以说我买到其实过没有多久，我就好像转送给我朋友了吧。那是一直到他们出了新色89的时候，我就买了8号，因为8号是一个土土烂烂的棕黄色，我非常非常喜欢这种色系，所以我就买了。然后这一次他们的秋冬新色，我相信一定会是更多人想要尝试这个唇彩的一个契机，因为我觉得这一次的秋冬新色啊，它的那个调配的走向都还蛮符合现在流行的那个趋势。但是以我这次买的两个颜色，一个是10号一个是13号。10号如果你要说白话一点，它其实就是一个蜜桃粉色鲜粉，可是它不是那种很冷的桃色或是粉色，它是稍微带一点暖色感的那种蜜桃色。那13号就不用讲了，这个颜色一定是会煞到非常多人的枫叶砖橘色。不过如果今天你是买这种颜色买到腻的人，你可能就会觉得哦，又是这种颜色，怎么每一个品牌都要出这种颜色的那种感觉。但是如果你是像我一样，每一款唇彩一定都要买到这种颜色，你一定会非常的喜欢，就是你会非常的激动说，哇，这个果冻持久染唇釉有出了这个枫叶砖橘色，然后你一定会很想要买它。好，接着就是进入今天最后的一样产品，就是他们的灰色圆管唇膏。我相信一定有很多人很好奇说，哎，这个唇膏跟他们之前的方管的灰色唇膏有什么不同？我觉得基本上他们不太算是同一种东西，因为光是在涂抹的那个手感我觉得就有蛮大的差异了。因为他们之前的方管唇膏啊，我觉得在涂的那个过程中你会觉得它很轻很薄很滑顺，但是他们的圆管唇膏我觉得使用起来更像那种欧美系的雾面唇膏会有的那一种奶油感，然后在显色度方面比起方管的灰色唇膏也来得更饱和，更有唇膏的那种湿润度。这个部分呢，我之后应该会拍一支 Roman 的唇彩的比较，就是我自己现在手边的 Roman 唇彩有5款，就是包含这一个圆管的灰色唇膏有5款，然后我自己有在想说我要再拍一支影片跟你们分享就是这5款的差别，所以如果想要看跟方管那个系列的比较的话，就是在等我那一支影片。那实际用起来我觉得是舒适的啦，
基本上你本身就是有在使用雾面唇彩的人，我觉得这系列唇膏你并不会觉得有哪边不舒服或是你不满意的地方。整体来讲，我只能说 Roman 的彩妆的那个品质真的是优秀到一个爆炸，我真的买到现在我完全没有买到一个我不满意的产品耶。像是我买过他们的粉底液，买过他们的气垫，买过他们的眼影，买过他们的唇膏，他们的每一款唇膏除了那个圆管然后饱和雾面的那个妆效的唇彩我没有买之外，我目前买的这五款我觉得没有任何一个是难用的，就是我都很喜欢。我强烈的推荐，如果你还没有使用过 Roman 彩妆的朋友观众，赶快去买。好啦，那这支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以上就是 Roman 2019年秋季的新品试色还有心得的分享。如果有任何问题啊或是建议的话，欢迎在影片底下留言跟我说。我们下次见咯，拜拜。